嗨，大家好，这里是贵州省龙架山国家级森林公园。今天是我们环游中国的第40天，我们车就停在这湖边了。这里面呢是炒菜馆，还有火锅之类的。我们中午准备在这里吃饭。下面呢实际上有好几个停车场，但是呢我们顺着导航上来之后，发现这边有个停车场，还刚好停在这边。停车场肯定是收费的，那这里肯定是免费的。早上呢，我们准备先去看花海，那下午呢，在下面呢露一下营，午休一下。下面很阴凉。现在我们准备去看花海。对面就是一大片花海，我们过去看一下。绣球花基地，往这边过。来这种地方呢，一定要带上妹子，不然没啥意思。这边带了一箱的衣服来换。没有妹子，我自己来个视频，到此一游。现在准备回去了。中午就在对面吃饭了。这边上也种的蛮多的花朵的。这边周末的时候呢，非常多的人露营了。那么我们现在呢，准备把东西拿下来。睡个午觉吧。捡一点这些东西拿回去当柴火烧，捡了3袋。晚上要在这边睡觉吗？要。你是小花猫吗？不是。那你脸蛋为什么这么脏呢？不知道。是吃冰棒吃的吗？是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。如果喜欢我们的视频，欢迎关注、点赞、评论。再见。再见。